我看见了，我梦寐以求的天国就在正前方，只要搭上这个砖块桥呢，我们就可以前往天国了嘛。好的，好说的实况频道，我是实况主 Hello， 今天我们要玩的是 Roblox 游戏里面的搭上通往天国的桥墩模拟器游戏。这样子的翻译是怪怪的啊，反正就是搭出一个通往天国的桥就对了啦，也可以叫它楼梯哦。啊，我们怎么只拿一块方块啊？有些人是拿了三四块耶，你是把等级升的多高才有办法这样玩啊？哎，我们这样子拿这个白色砖块就可以放上去咯。搭桥搭桥，把这个天国的方块给我搭上去啊。这个可以跳上来吗？我不行不行不行，我还以为那个会直接掉下来，结果不会。加油培根女，你要一起加入我们吗？这个通往天国的桥就需要非常多的砖块啊，这样子一回一来一趟的好像有点少哎。我现在才赚到5块钱，有没有？他只要搭一个砖块就是1块钱啊。那我们可以拿这些金币来干嘛呢？他这边有一个 van 的升级哦，跳跃钥匙需要花1000块，速度钥匙需要花1000块。好吧，我搭一个砖块才赚1块钱，代表我要搭1000个砖块的天堂楼梯，才把它赚到这些金币啊。那下一阶段呢？这个30块就可以获得哦。但我可以直接花 RB 乘以100块耶，封锁包150 RB， 来咯来咯，在这个游戏里面氪金太好笑了。哇，直接增加了100块钱耶。那这个绿色的代表是什么意思？我花了30块，然后拿起绿色方块这样吗？哎呦，我这样可以增拿2块咯。哦，所以每个颜色代表的那个东西就不太一样啦。啊，原来如此，搭上绿色方块加2块钱。啊，这是一个搬砖游戏呀。我明白了，这是一个搬砖游戏，我们要通过搬砖来前往天国。哇，越来越靠近咯，进度已经到达667块，我们总共要搭2500块才有办法啊。旋转轮子是要怎样啊？这一卷是一个转盘啊，那转一次需要14 RB， 转10次需要149 RB。 好，那我们现在来购买十字旋转，这个不会太贵，我买得起。来，我们看一下旋转可以转到什么啦。那下面才可以旋转哦。叮，转到了250个方块吗？啊，他居然给我撇一下，给我赚100块钱啊。我不要这个东西，我要250砖块，给我啊！我才不要这十，这500块不错哦。那我们就先看一下，我们这样大概可以找到什么稀有的物品啊？都没有什么比较稀有的物品耶，全都是10格方块或者是100块。那个500块真的是意外啊，不太可能会抽到这么高级的东西哦。哎，我可以拿这个黄色方块了。携带3个就可以是拿赚3块钱吗？啊，但还是好像也没有比较强啊。哦，是4格方块啊。在我转旋转转盘的时候，他们居然已经搭了这么高。加油，放上4格方块，速度。这个再花1000个金币的话，是可以让我们的那个速度也可以增加的哦。就那个速度药水嘛。早知道不要先花钱买什么25 RB 之类的啦。它这增加100个方块并不是给我钱的哦，而是代表说它可以让我们整体的进度增加好几个方块这样子。那2000个方块需要花多少钱？799 RB， 这好像蛮贵的呢。那这个第二个25个方块9 RB 的，我给大家看一下哦，因为这是折扣的，比100个还要便宜许多。来，给它装上去。噔噔噔，瞬间他搭了一个小阶层。那如果我们还要再花钱的话，哦，有个79 RB 的，好像每买一次，就是每氪金一次，他就会随机选一个，然后来让我们折扣咯。来，那我们现在就买这个500个方块吧。哇，天堂之路就是用钞票叠起来的啦。该不会是你钞票越多就可以达到天堂吧？这实在是太讽刺了。耶、yeah， 他没有其他的咯。哎呦，我看这游戏不会掉下去呢。那么对，他已经没有出现折扣了，他只有2次折扣可以玩哦，好可惜哦。如果每个人一起合作那就更快了。嘟嘟嘟脸啊，这个作者也是喜欢嘟嘟脸的吗？加油加油，我的小伙伴们，剩余743个方块哦。现在轮到我之后剩下736个方块。哇，怎么这个伺服器人变得这么少？
刚刚不是很多人在后面重生的吗？结果现在人都变那么少了。拿方块，拿方块，赚钱赚钱，噔噔，又加了四块。我们如果直接塞方块的话，那些金币也是算我的耶，我就可以在那边买红色方块了吼。但是这要2000块，我钱不够啊。有没有氪金可以让我拿这东西的嘞？快速建造是。我不懂是啥，但它还有那个乘以两倍的吸带，这好像也不错哦。我们在最后的地方然后来氪金，我在这游戏里面花了500块以上了吧，超好笑的啊！这两倍数有拿两倍，哦，哇，这拿好高啊！耶我的方块超多，堆上去，堆上去啊！你们在罢工啊？你们 是觉得我会氪金，你们就不想动了？那人心险恶。你们想要自己搭到天堂的话，就来搬砖啊，不要只靠黑乐的阿 B 来帮忙啊，这样你们速度会慢很多啊。不然我在那边盯着你看，你看那个培根，你好像被针对了。他这样盯着他，一起来分工合作嘛。你这样子如果只自己做的话，不太好吧？我们都是要一起到达天堂的呢，不然我就要把你推向地狱的深渊。好，增加8格方块了。哦，反正游戏其实挺累的啦。还有没有什么其他东西可以玩呢？慢速建造，慢下来 ，slow down。嗯？哦，这是什么意思？哦，它这样就可以开自动哎、欸！我现在手上都没有动哦，它自己帮我那个拿方块，然后它自己那个开始盖这东西了。哇，全自动游戏！那快速建造的话，就是不会有稍微lag或卡顿，有没有？他就站在这边，他不会停在这里，他就直接上去了。哇，可以省好多时间哦！来，塞更多黄色方块咯，擦啦，加8块钱。那如果存到1000块，我要买跳药水还是买速度药水啊？我想要买速度药水哦。虽然跳跃可以直接跳比较高啦，但是速度药水我可以直接用飞奔的，直接爬上去。哎，我看见有人掉下去了。啊！又一个人掉下去了，这边不是安全的吗？我记得这里是不会掉下来的啊。哦，我懂了，为什么他们要直接跳下来？因为这样子可以直接回到重生点，然后变得更快，我就不用在这个路上跑上跑下啦。所以他们并不是失足掉下来的哦，而是比我还更聪明啊。来，我们跟着跳下来吧，直接冲到重生点。你看，拿到砖块就快多了，剩下100多个方块了。买一下这个速度药水是要喝的吗？哦，没有，他直接帮我加速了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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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耶，就快要达成啦！我可以直接跳到天堂吗？不行，剩下87个方块，你们加油啊！这个培根居然拿着一个方块在发呆，我绝对不让你进天堂了啊！差点忘记，我应该要先跳下去才对。我怎么跳两次啊？哇、哦，从今天直接穿过去咯，剩下59个，你们加油啊！他们有些人直接摆烂了，不想动了。也是啊，因为他那个近在咫尺嘛，他就不想动了、啊。我全部都是我在做的呢，你看我搭了927个方块啊，你们第二名才127，哎、不可以坐享其成啊！好，那我们再拿这个方块应该就差不多咯。啊，我们拿一下，还剩下6个方块啊，大家都不想动了。好，就由我来当最后一个吧，这8个方块就能够搭到天堂了。嚓当，哇，这里就是天堂吗？我们搭了这么久的桥墩就是为了来到这里。请等待老板大战开始，进度必须是 100%。 啊，什么意思？楼梯将在2秒之后倒塌耶、欸，哈，我怎么被传送到另外一张地图啦？你只有一个生命，请等待所有玩家加入。我在天堂里面还要打 BOSS 哦，我是来挑战上帝，所以我才来到天国的吗？我的对手究竟是谁啊？哇、哦，现在不能都动哎，发生什么事情了？啊，看来前方就是我们的最终挑战地点啦 ，For the Kingdom of Heaven。哎，拿了。哦，这是圣战士啊！拿起枪支 ，biu biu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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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iu！ 哇，这也太帅了吧！啊，居然还要 PK 啊！哇，快点把这个圣骑士打掉！
开枪开火开火！天堂骑士，他就是负责守门的吗？要是没有打赢他的话，我们应该就是没办法进入天堂了吧，对不对？来把这只小子打掉。哎呦，150,000滴血，这完全跟我想的不一样啊！这不是什么和平的搭桥游戏吗？怎么？哎呦，做的这游戏意外的做的还不错哎，它不是一个笨 game 哎。哎，拿剑好像打得比较快哦，但你这样损血的话不是很 OK 呢。啊，拿损血如果可以回血的话就好了。来戳他屁股，戳屁股！他这把剑就是很强的，你懂吗？呦呦呦呦，他居然敢揍我，他揍我啊！距离太近了，到目前为止，你太靠近天堂了。他是复活他花九 RB 啊，他说我只有一次生命值，但还是可以用氪金的方式回到天堂啊。哇，加油加油！那些死掉人好像没有不会氪金的耶。也是啦，他们应该没有像黑勒一样花阿币在游戏上面。拿起剑捅他捅他。但这个游戏它是会回血的哦，它会要缓慢回血的。哎呦，怎样？是怎样？你在回血吗？哦，这是大招哦，地板大招。我一直跳跃攻击他就好啦，我还负责帮你们造成伤害啊，好不好？哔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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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戳他戳他戳他，究竟还要打多久咧？哎呦，有人在旁边想要偷袭我咯，这应该是蛮危险的啦。这个天堂骑士真的是有够难打的啊。你看我们刚人不是很多吗？现在已经阵亡到剩下1,2,3,4，本来说胜长应该剩下4位的啦，但我刚刚挂掉一次，我不知道算不算。哇，这还有那个飞天剑呢、欸、又不是在打黑暗灵魂，干嘛弄那么难啊？加油，帮忙帮忙，他剩下5000滴血了，150,000终于消到4500,000了。哎呦，他那个光波斩要来了哦，这个要闪，这个要闪，要怎么闪要怎么闪，他那等一下是飞到哪里去。哦呦呦，他这边没有超人飞过来，吃我一剑，天堂骑士。怎么样啊怎么样啊。120秒之后就传送你回来，耶、yeah, 终于到达天堂的尽头啦！啊，怎么有人挂掉了？他就在天堂最后的挂掉。哇，我们四个就是圣剑骑士啦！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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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有了，这边还有很多那个 party 啊，才让我玩120秒而已哦，太少了吧？好多天使在这边呐、啊！哇，大家都是天使喽！噔啦噔啦噔噔噔噔噔，哎，你们领了一个光环吗？这是传送回去吧？好，我们先看一下这是怎样。Now you are now an angel。现在我是一个天使了，但我的光环嘞？哦，有啦，哈哈，上升到上面啦，耶、yeah, ，升天喽！现在我升天啦，滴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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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滴，开心开心，这居然不是一个粪 game 啊，它是一个有目的、有剧情的游戏啊。哇、哦，这真的好帅哦！好了吗？好了吗？现在只剩下我跟这个人了。应该没什么隐藏的地方可以玩的吧？对不对？应该就这个样子。另外还有这个游戏排行榜，应该就没啦。好了，今天实况就先到这里了。如果喜欢的话，请点个小喜欢，请点个赞。那最后把游戏见啦，拜拜。